同学，我们今天开始我们这门课的第二讲，我们来开始讲一下微量营养素的矿物质啊。我们上次给大家讲过，三大热能营养素之外，维生素和矿物质呢都是属于微量营养素。首先第一个呢，我们来看一下矿物质的概述。那么先看一下定义，我们说机体内除了碳、氢、氧、氮，它是以有机物的形式存在以外呢，其他的各种元素，不管它的存在形式如何，那么也就是说，不管它是有机化合物存在还是无机化合物存在，那么它的含量多少，我们统统称为矿物质，有的教材上呢叫无机盐或者灰分。那么在这当中呢，又根据它含量的大小呢，又可以分为常量元素或者叫宏量元素以及呢微量元素之分。那么什么是常量元素和宏量元素？是在体内含量大于0.01%的，我们称它为宏量元素。这里呢一共有七种啊，包括钙、磷、钠、钾、氯、镁、硫七种，都是属于宏量元素，含量大于0.01%的。那么从这个定义上，也就是说小于0.01%的呢，我们就称它为微量元素。那么在微量元素当中，其中的铁、铜、锌、硒、铬、碘、钴和钼是被公认的呢，是属于叫必需微量元素，也就是说是我们人体不可缺少的，如果少了的话呢，就会对人体健康造成一定危害的。而锰、硅、镍、硼、钒是属于可能必需微量元素，那么它可能在一些动物试验身上啊等等呢，体外试验研究当中呢，发现呢对于生命是必不可少的，但是呢和人之间的这个研究的关系呢，有待于进一步的去研究去确认。而氟、铅、铬、汞、砷、铝、锡和锂呢，通常我们在讲这些元素的时候呢，尤其是像这个汞、铬、铅、砷等等这些，我们都是作为有毒重金属、有毒元素在讲的。那么这一些的话呢，它在体内呢，它是有一定的潜在毒性。但是呢，有的呢，在低剂量的时候呢，也可能具有功能作用的微量元素，尤其比较典型的，比如氟的问题，啊，那么它低剂量低的时候对人体健康是有益的，当剂量高到一定程度以后呢，开始变成有毒有害作用。那么体内呢，总体的我们看一下矿物质的特点。首先第一个呢，我们说矿物质在体内呢，它是不能合成，必须从食物和饮水当中摄取。由于新陈代谢的过程呢，不断的都会有一定的量通过尿液、粪便、皮肤、汗液啊等等，会排出一部分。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呢，所以矿物质必须不断的从我们膳食当中获取，来满足机体的需要。那么第二个特点呢，矿物质在体内分布是非常不均匀的。那么我们常举的例子，典型的钙的问题，99%在骨骼和牙齿当中，啊，只有1%呢分布于其他的全身的其他的组织当中。第三个特点，矿物质相互之间它是存在拮抗或者是协同作用的，比如钙离子和镁离子之间、锌和铜之间、锌和铁之间啊等等，那么它们相互之间呢是有相互作用的。那么第四个方面呢，某些无机元素在体内它的需要量是很小的，但其生理剂量和中毒剂量范围是非常窄的，特别是微量元素的摄入量是其生物效应作用的关键，具有明显的剂量反应关系，过量摄入会引起中毒。所以我们从卫生毒理学角度，我们都知道这主要是一个剂量反应关系或者是剂量效应关系。那么任何物质，我们说有毒是绝对的，无毒呢是相对的，那么都是根据它的剂量的大小啊来确定的。第五个特点呢，无机盐在体内随着年龄的增长而增加，但是元素间的比例呢变动不大。当然有的元素随着年龄增大并不是增多，而是在减少，比如钙，对吧？好，我们再总体来看一下矿物质的缺乏问题。那么矿物质缺乏的主要的这一个原因呢，
我们一说呢，一个呢就是地球环境当中各种元素的这一个不平衡啊，也就是说使得我们很多矿物质的缺乏有很大的地方病的色彩啊，地方病色彩。为什么这么讲呢？比如我们说碘的缺乏问题、硒的缺乏问题，那么都是由于当地的环境当中、土壤当中啊，甚至空气、水等等当中，那么这种元素呢都比较缺乏，在这种情况下呢，形成在这个地区所种植出来的粮食、种植出来的蔬菜、饮水等等都偏低，那么这样这些人造成这种元素的缺乏。那么第二呢，就是食物当中存在天然的矿物质拮抗物，比如我们说草酸啊、脂酸啊、膳食纤维过高啊等等这一些，那么它本身呢可以抑制它的吸收，存在这些拮抗物。那么第三呢，就是食物加工过程中造成矿物质的损失，比如我们说精白米面的加工啊，我们面粉加工越精细，那么矿物质丢失的也就越多，因为它在粮谷类食物当中主要存在于谷皮外表的部位。那么第四呢，就是摄入量不足或不良的饮食习惯，这个实实在在的呢，就是说你吃的太少啊。那么当然这种原因可能是多样的，也许是疾病，也许是你挑食偏食。那么第五个原因呢，是生理上有特殊营养需求的人群，它的需求量呢也是提高的，比如孕妇、乳母啊、婴幼儿，在这个时候呢，他们本身体内的需求量特别大，而你的膳食没有跟上的情况下，导致它这个矿物质的缺乏。那么在多数情况下呢，目前来讲的话，会存在一些亚临床缺乏。我们国家人群当中比较容易缺乏的矿物质呢，主要是钙、铁、锌、碘、硒等等。那么因为这门课的时间的关系呢，我们只讲这几种容易缺乏的，至于其他的像钾啊、钠钾啊、镁啊、磷啊等等这一些，因为不太容易缺乏啊、在这里呢就我们不多讲啊，今天不多讲。另外呢，可能也想给大家提一个，就是钠的问题，因为钠现在讲它的过量问题讲的特别多啊、所以呢现在尤其像卫生计生委把这个限盐的问题特别提到议事日程啊，就是特别强调这个限盐的问题，因为和高血压的关系啊等等，所以我们可能也讲一下。所以今天呢，接下来呢，主要是讲这个这六种元素。好，接下来第一个呢，我们先看一下钙。那么钙的话呢，它是人体含量最多的一种无机元素，也就是说，除了碳、氢、氧、氮以外，那么它是排第五位的。我们说碳氢氧氮肯定在体内是含量前面的四位啊。那么出生时呢，体内含钙总量大概28克，成年时达到1200克，相当于体重的2%。那么前面我举例子也举了，99%它是存在于骨骼和牙齿当中，而只有1%呢，一部分大概0.5%的样子，也就是1%的一半，是与柠檬酸螯合或者是与蛋白质结合形成一些结合型的，而另外的0.5%，它是以离子状态存在于软组织、细胞外液和血液当中，我们这一部分称它为混溶钙池。那么大家不要小看这个很小的这一部分钙离子，游离的钙离子在维持我们生命当中发挥着非常重要的作用。所以接下来我们讲的钙的生理功能的时候，除了构成骨骼和牙齿之外的其他功能，实际上都是这一很小一部分的游离钙离子的作用。那么这些钙呢，它并且呢与骨骼钙维持着动态平衡，是维持我们体内正常生理状态所必须的。所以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一下钙的生理功能。我想第一条呢，大家都很容易理解的，就是构成骨骼和牙齿，那么在形成和维持骨骼和牙齿的结构方面发挥重要作用。主要的存在形式是羟磷灰石及磷酸钙啊，羟磷灰石及磷酸钙。
在成骨细胞与粘多糖的话呢，是构成我们骨骼的骨基质，而羟磷会使及磷酸钙沉积在骨基质当中，形成骨骼和牙齿。那么第二呢，就是维持肌肉和神经的正常活动啊，或者在它的兴奋性上，尤其是我们说钙离子与神经和肌肉的兴奋、神经冲动的传导以及心脏的正常波动等等生理活动当中呢，都是非常重要的，与这些活动呢有着密切的关系。当血清钙离子浓度降低的时候，神经肌肉兴奋性是增高的，所以很多的我们都知道，低血钙的时候或者缺钙的时候会抽筋啊，老百姓说的抽筋啊，抽搐，那么引起手足的这个抽搐。而钙离子浓度过高的话呢，是引起神经肌肉兴奋性的降低、麻痹。那么大家可以想一下，如果涉及到心肌和我们的呼吸肌，那么就会导致心衰和呼吸衰竭。也正因为这一点，我们体内有着非常强大的维持游离钙离子浓度，尤其血清钙离子浓度平稳的一种机制。如果没有这种机制，那不麻烦，对吧？第三个功能呢，就是参与血凝的过程。那么钙呢，它有激活凝血酶原，使之变成凝血酶的作用，所以钙离子在血凝过程当中也发挥非常重要的作用。那么第四个呢，它可以促进细胞信息的传递。尤其近些年来分子生物学的发展，钙离子作为第二信使，在这一个细胞内外的反应当中，或者细胞的一些信号的传递当中呢，发挥着非常重要的作用。那么第五个方面呢，就是调节机体酶的活性。钙离子对许多参与细胞代谢的酶呢，都具有重要的调节作用，比如像腺苷酸环化酶、鸟苷酸环化酶、磷酸二酯酶、酪氨酸羟化酶等等。那么这些酶在我们说能量的代谢、在物质的代谢等等当中呢，都发挥着非常重要的作用。那么第六个呢，就是维持细胞膜的稳定性，它通过这个钙离子和镁离子等等的相互的协调，在细胞内外的浓度的稳定，维持一个正常的这个渗透压，维持一个正常的浓度梯度，来保障这个细胞膜的这个稳定性。第七呢，就是它在其他方面的一些功能，它还参与激素的分泌，维持体液酸碱平衡及调节细胞的正常生理功能的这等等的这些作用。这个呢，就是我们讲的钙的一些生理功能。我们说钙元素在我们营养学上呢，应该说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元素。那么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一下钙缺乏问题。那么就我国膳食结构而言呢，无论是大型的膳食调查，还是小型的科研的这种膳食调查，调查结果呢，都表明呢，我国居民膳食钙的摄入量是普遍偏低的。一般来讲呢，只能达到推荐摄入量的50%左右。因此呢，钙缺乏症在我们国家是比较常见的营养性疾病。它主要的表现呢，在儿童呢，就是佝偻病的形成，那么在老年呢，就是骨质疏松骨的这个形成。那么钙的过量问题，尤其现在社会上这种钙的补充剂特别多，我们说补钙不是多多益善，过多的钙呢会增加肾结石的风险。那么另外呢，就是这一个过量钙呢，也会干扰其他的物质的吸收和利用，比如像锌啊、铁啊等等这些矿物元素的话，如果一味的增加钙，那么也会影响到其他的这些元素的吸收。那么过量钙摄入导致的这一个高钙血症，应该说是十分罕见的。除非呢，当服用可吸收碱并同时摄入大量的钙的时候，有可能会导致这种情况。那么它主要表现的，我前面已经提了，它就是神经肌肉兴奋性的降低，所以肌张力彻底松弛啊，便秘、多尿、恶心、昏迷，甚至死亡。好，我们再看一下钙的吸收和代谢问题。那么先看一下它的吸收的途径与机制。在食物的消化过程当中呢，钙通常由复合物当中游离出来，被释放成为一种可溶性的离子化的状态，然后呢吸收。
但是很小的分子的复合物的话呢，也可以被原样的完整的被吸收。这也是就是说有一些低分子的小分子的化合物，有的是促进钙吸收的，因为它可以整分子的这个吸收。那么钙的吸收呢，主要有两种途径啊，主动吸收和被动吸收。那么无论是主动吸收还是被动吸收，两个过程都是需要1/25二强维生素 D3 的作用的。那么主动吸收的话呢，主要是逆浓度差的吸收，也就是说肠道的钙离子浓度低，那么从低到高的吸收。那么被动吸收是从高浓度往低浓度的这个吸收。那么这个过程都是需要，两个过程都是需要 D3 的存在。接下来我们看呢，影响钙吸收的因素有哪些。首先呢是机体的因素啊，同样的，我们说两个人吃了同样的钙，可能吸收的并不一样。那么钙的吸收随年龄增长而下降，这是毫无疑问的。那么婴儿的时候呢，这个钙的吸收率可以高达60%，儿童大概40%，我们普通成年人呢在20%左右，那么到老年人大概只有15%左右了。那么在青春发育期，妊娠和乳母这些特殊生理阶段，那么这些女性的话呢，她甚至可以，这一个尤其孕妇乳母，她可以是她平时就是没怀孕之前的2倍以上，那么可以高达40%。我们说普通成年人也就20%，那么她可以高达40%。这也是我们讲体内的一种代偿机制啊，我需要量大了，那我就让她多吸收一点啊，多吸收一些。第二呢，就是膳食因素的影响。首先我们看了一下不利于膳食钙吸收的膳食因素。那么一个呢，就是谷类、蔬菜等植物性食物当中所含的草酸、脂酸、磷酸都可以与钙形成比较难溶性的化合物啊，形成一些难溶性的盐啊，比如草酸钙、脂酸钙啊等等。那么这一些因为由于它不溶解，那么所以它就阻碍钙的吸收啊，阻碍钙的吸收。第二呢，就是膳食纤维当中的碳圈酸羰基与钙结合，那就是膳食纤维分子量都一般都比较大的，那么它也就更难吸收。所以我们说呢，吃膳食纤维也并不是说好像真的就多多益善。那么第三呢，就是没有被消化的脂肪酸与钙形成钙皂，那么都会也会影响钙的吸收啊，形成就是所谓的皂化的过程，那么会影响这个钙的吸收。另外一些碱性的药物，比如像苏打、黄连素、四环素等等，也会影响钙的吸收啊，碱的这些成分。这是我们说不利于我们肠道内钙吸收的因素。好在我们膳食当中还有很多有利于钙吸收的因素。第一呢，就是维生素 D， 可以说这是促进钙吸收的主要因素。如果一个人说维生素 D 缺乏，缺得很厉害，你再其他的有利因素再多，说实话作用不是很大，它是主要的。第二呢，就是乳糖。乳糖呢，它就是可以和钙形成乳糖钙这种低分子的，它直接可以整个的吸收的，所以它本身可以促进这个钙的吸收。所以我们说，为什么说牛奶钙的吸收率比较高？因为我们知道牛奶的碳水化合物就是乳糖。那么第三个呢，就是某些氨基酸，比如像赖氨酸、色氨酸、精氨酸等等，它也可以与钙结合形成一些可溶性的盐，然后吸收。另外就是适当的这个钙磷比值啊，我们一般呢认为1:2左右呢，可能对钙的吸收呢更好一些。这是我们讲的关于钙的吸收的影响因素。好，第五，看一下钙的需要量及膳食参考摄入量。2013年，中国营养学会所颁布的新的膳食钙的参考摄入量呢，对于成年人，普通成年人的 RNI 值是800毫克，那么这个数值上和2000年的数字是一样的，没有变化。但是大家一定要记住一点呢，2000年是 AI 值，而不是 RNI。那么2013版呢是制定的 RNI 值，那么50岁以上呢是1000，孕妇乳母呢也都是1000毫克。那么前面我也讲了，我们中国居民，一般膳食调查来讲的话，在50%左右，也就是400到500的样子啊，摄入量呢一般都是相对偏低的。那么食物的来源，
食物来源的话，我们说奶和奶制品是钙的最好食物来源，含量丰富且吸收率高。豆类、坚果类、绿色蔬菜、各种瓜子等等，都是钙的良好的来源。少数食物，比如像虾皮、海带、法菜、芝麻酱，含钙都非常高，但是这些你不可能大量的吃。我们说牛奶，尽管啊，下面我们看这一张表，牛奶的钙的含量大概是每100克104毫克，而前面这一些有的话，它相对呢是比较高的，但是我们吃不太可能天天吃太多，而牛奶我可以喝到2瓶，可以那个对不对？这个量上可以加大的。这张呢就是一些含钙比较丰富的这个一些表格，那么它是从高到低来列的啊。一个是乳奶类，我们说其次呢，豆类现在在我们中国居民钙的摄入量当中也占有一定的地位，我们毕竟就是说如果不吃牛奶的话呢，那么豆类一定要经常吃。好，接下来我们看第二个元素啊，我就不分微量元素和宏量元素之分了。今天我们主要是讲我们容易缺乏的元素。那么第二呢，就是铁。那么铁呢，是人体必需微量元素当中含量最多的一种。就是说，尽管它的含量小于人体总含量的0.01%，但是在所有微量元素当中，它含量是最高的。总量呢，大概在4到5克。铁缺乏是全球特别是发展中国家最主要的营养问题之一。那么铁主要存在于血红蛋白当中，在体内啊也占到了60%到75%，而3%呢是在肌红蛋白，1%呢是一些含铁的酶类，比如像希伯色素酶、希伯色素氧化酶、冠氧化物酶、冠氧化氢酶啊等等。那么这一些铁的形式的话呢，在体内都是有功能的，我们称它为功能性铁啊，称它为功能性铁。那么大家加一加算一算，离100%还有一定的距离。那么接下来的其余的剩下的，我们称它为储存铁，它是以铁蛋白和含铁血黄素的形式存在于肝、脾和骨髓当中，大概占了25%左右啊，是储存在体内的。好，同样我们看一下铁的生理功能、生理作用。第一个呢，它参与体内氧的运送和组织呼吸的过程。我想大家这个都应该知道，它是构成肌红蛋白、血红蛋白、细胞色素、细胞色素氧化酶、基础酶等等的组成成分，可以激活琥珀酸脱氢酶、黄嘌呤氧化酶等等酶的这些活性。所以在体内的整个的我们氧的运输、呼吸组织的呼吸当中发挥非常重要的作用。那么第二条呢，就是维持正常的造血功能啊。我们都知道铁缺乏会造成贫血啊。那么铁在骨髓造血组织当中进入到右红细胞内，与普林呢结合形成正铁血红素，然后再与猪蛋白形成血红蛋白。所以当铁缺乏的时候，那么这种造血机制肯定会受到影响。那么第三呢，就是铁与免疫的关系是非常密切的，它可以提高机体的免疫力，增加中性粒细胞和吞噬细胞的一些功能。第四呢，就是参与其他的重要的功能，比如它可以催化贝塔胡萝卜素转化为维生素 A， 这个后面我们讲维生素 A 还会讲，以及呢一些嘌呤与胶原的合成、抗体的产生、脂类从血液当中转运，以及药物在肝脏当中的解毒啊等等。好，接下来我们就来看关于铁缺乏的问题。那么铁缺乏呢是一种常见的营养缺乏病啊，尤其是发展中国家，特别是在婴幼儿、孕妇、乳母当中更容易发生。那么它的症状，我们在医学上有一个叫词，我记得诊断的时候叫什么贫血面貌，是吧？啊，那么面色苍白，口唇黏膜和眼结膜苍白，有疲劳乏力、头晕、心悸、指甲脆薄、翻甲等等的这种症状。那么在儿童的话，如果缺铁性贫血的话呢，就会身体发育受阻，出现体力下降、注意力与记忆力调节过程障碍、学习能力降低等等的这种现象。那么也会这个铁缺乏的人的话呢，免疫力低下、抗寒能力降低啊等等的这些表现。那么铁的吸收呢，主要呢是在小肠的上段，它的吸收率呢也在小肠上段也是最好的。
大部分这个铁被吸收到血液当中以后呢，它还会再以小分子的形式呢，这个通过黏膜细胞，但是一旦进去，要与脱铁铁蛋白结合，形成铁蛋白，然后运输啊，然后在血液当中运输。大部分呢是可能留在黏膜细胞内，直至次中细胞破坏死亡脱落啊，也有这种可能，就是也所谓的那些储存铁的存在。我们膳食当中存在两种形式的铁，一种形式我们称它为血红素铁，主要是在肉啊、血啊，就是一些动物性食品当中，当然蛋类除外啊。那么另外呢，就是植物性食物为主的这些铁的话呢，我们称它为非血红素铁。那么我们人体对血红素铁和非血红素铁的吸收是不同的。那么血红素铁与黏膜、超黏膜上专门有一种血红素受体蛋白，将血红素铁当中含的铁普林复合物整个的吸收，所以它受膳食因素的影响比较小，因为它是有受体的存在的。而非血红素铁呢，是必须要从三价铁还原成两价铁才能够被吸收，而我们膳食当中所存在的主要是三价铁，所以这一个非血红素铁受膳食因素的影响就特别大。当然，同样我们机体因素对铁的吸收也有很大的影响。当人体缺铁的时候，小肠黏膜对铁的吸收率就升高，肠内铁增高时呢，它的吸收率呢就下降。那么但是呢，从总量来讲，它的量还会是增加的。那么血红素铁的吸收的话呢，我们讲了，它主要是来自于这些动物性的血红蛋白和肌红蛋白，它的吸收受膳食因素影响比较小。当铁缺乏时，血红素铁吸收率可以高达40%，但是如果我们体内不缺乏铁的时候呢，它只有10%的吸收率。当有肉存在时，平均呢大概在25%。钙可降低膳食中血红素铁吸收的是一个因素。这前面我们讲了，如果过量，钙过量会是必然影响到其他元素的吸收。那么关于非血红素铁的吸收，那么影响因素特别多。首先呢，我们有一种称它为叫蛋白质，或者有的叫肉因子。那么这一种呢，是它可以促进铁吸收的。也就是说，当有肉存在的情况下，除了它本身是这一个肌红蛋白的这一个铁容易吸收以外，同时它会与共存的其他的植物性食物的铁的话呢，也有促进作用。那么第二呢，膳食当中脂类的含量适当的话，对铁是吸收是有利的。但是呢，过高或者过低都会影响铁的吸收。第三呢，就是乳糖也可以促进铁的吸收。前面讲了，乳糖可以促进钙的吸收，同样它也可以促进铁的吸收。还有就是钙、锌可以影响铁的吸收，如果一味的补锌，一味的补钙，也会影响铁的吸收。另外，像维生素 A、维生素 B2、维生素 C 以及其他的有机酸啊，尤其我们一些水果当中的有机酸，它可以促进铁的吸收。那么，它可以形成一种酸性的环境下，我们说三价铁离子容易转化为两价铁离子。另外，膳食纤维、脂酸、草酸、多酚类物质可以降低铁的吸收啊。所以我们很多膳食当中，如果草酸、脂酸含量特别高，还有比如我们茶叶当中的茶多酚，所以喜欢喝浓茶的人，本身它是会影响到铁的吸收的。所以尤其有些老年人，现在宣传来宣传去，多喝茶，多吃膳食纤维，那么你也要注意让它补充铁。啊，否则的话，就是说任何东西不能一味的走另外一个极端。另外呢，就是关于卵黄高连蛋白，那么它是蛋类的当中的这个一种这个蛋白糖蛋白，那么它呢是可以干扰铁的吸收的。所以蛋黄当中的铁尽管含量高，蛋黄的铁呢和其他的动物性蛋白来动物蛋白来讲比的话呢，铁的吸收率相对偏低啊，只有3%。体内胃酸缺乏或者抗酸药物都可以阻碍铁的吸收。前面已经讲了，因为三价铁离子必须是在酸性条件下才能转化为两价铁离子，只有两价铁离子可以才能够被吸收。第四点，我们看一下关于铁的膳食参考摄入量。中国营养学会2013年制定的中国居民膳食铁参考摄入量当中，
成人推荐摄入量，也就是 RNI 值呢，男性呢是每天12毫克，女性是每天20毫克，可耐受最高摄入量男女都是每天42毫克。这里也要注意的呢，我们2000年的时候是 AI 值，2013版呢是 RNI 值。好，再看食物来源。一般动物性食物铁的含量和吸收率都是比较高的，因此呢是膳食当中铁的良好的来源，比如像动物肝脏、动物全血、畜禽肉类、鱼类啊等等这些动物性的食品。而植物性食物当中铁吸收率呢要比动物性食物铁呢要低得多。另外我这里也想特别强调一下呢，牛奶是一个贫铁的食物，所以我们说这个如果这一个断奶的婴儿，或者说不能母乳喂养的婴儿，我们从来不主张吃牛奶，我们一定主张的是婴幼儿配方奶粉啊。好，接下来我们看第三个元素碘。人体内约含碘呢在20到50毫克，相当于每公斤体重0.5毫克，其中70%到80%是存在于甲状腺当中，所以它在体内分布也是非常不均匀的，参与甲状腺素的这个合成。那么它的生理功能，碘在体内主要是参与甲状腺素的合成，到目前为止还没有发现单纯的碘元素的功能，那么它的功能全部都是通过甲状腺素来呈现出来的。甲状腺素在体内主要是促进和调节代谢以及生长发育的功能，所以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一下具体的甲状腺素的生理功能。所以甲状腺素的生理功能就是碘的生理功能。首先第一个，它参与能量的代谢，在蛋白质、脂类与碳水化合物的代谢当中，碘它可以促进氧化和氧化磷酸化的过程。我们知道，尤其氧化磷酸化是我们从 AMP 到 ADP 到 ATP 这种能量储存形式的必要的这个步骤。那么，促进分解代谢、能量的转换、增加氧耗量、参与维持与调节体温、保持正常的新陈代谢和生命的活动。所以我们说这个它跟能量代谢关系是非常密切的。膳食缺碘使甲状腺输出甲状腺激素受限，从而呢引起基础代谢率的下降。反之呢，甲状腺功能亢进的人，甲亢的人的话呢，它的能量转化率和热的释放率呢相对呢就会增加。第二呢，就是这一个它可以促进代谢和体格的生长发育。所有的哺乳动物必须有甲状腺素以维持它细胞的正常的分化和生长。甲状腺激素促进 DNA 及蛋白质合成，对生物氧化和代谢也都有促进作用。所以当甲状腺素缺乏的时候，就有侏儒症的发生啊等等。第三呢，它促进神经系统的发育。我们的大脑和这个神经系统发育都是需要甲状腺素参与的。那么这里呢，我们说甲状腺素或者碘缺乏最严重的，我们说主要就是柯汀病的形成啊。所以我们看一下柯汀病的形成。那么柯汀病呢，它是在妊娠前及整个妊娠期缺碘或者甲状腺激素缺乏的情况下，都可导致脑蛋白合成障碍，使脑蛋白质含量减少，细胞体积缩小，脑重量减少，直接影响到智力发育。因此在严重的地方性甲状腺肿的地区，可以发生神经肌肉功能的障碍，那么导致这个柯汀病，我们也叫呢地方性柯汀病的形成。缺碘对大脑的损害呢，对神经的损害，我们讲呢绝对是不可逆的，并不是说我后面再补碘就能补过来，再补是补不过来的。好，接下来我们就看一下碘缺乏。其实刚才已经看到一些啊，那么碘缺乏病呢，它包括了甲状腺肿。如果孕妇的话，它还有可能造成流产、先天畸形、死亡率的增高、地方性柯汀病的形成。那么孕妇严重缺碘可以殃及胎儿发育，使新生儿生长损失啊，尤其是神经肌肉认知能力低下，以及胚胎期和围产期的死亡率的上升等等。那么碘缺乏，我前面已经提到，它是地方病啊，我们叫地方性甲状腺肿、地方性柯汀病。那么它是由于人类生活环境当中碘缺乏造成碘缺乏病流行的一个根本的原因。
某些地区因土壤碘不足，造成当地的植物性食物和动物性食物当中碘含量过低，生活在该地区的居民呢，通过食物和水摄入的碘也就非常低，从而造成碘缺乏病的发生。那么最明显或者最常见的症状，甲状腺肿，所以我们叫地方性甲状腺肿。但是呢，碘缺乏对大脑的影响应该说才是最为严重的，没有碘，我们大脑是不能正常发育的，所以形成这个地方性客厅病。那么地方性甲状腺肿的诊断呢，我们国家有国家标准啊，大家感兴趣不妨下来之后到网上去搜一下地方性甲状腺肿的诊断国标。那么它在当诊断当中呢，有明确的三条。第一条，首先我们说患者是居住在碘缺乏病区的，那么在我们国家有很多的这种碘缺乏病地区，那么主要呢现在相对少，那么主要集中在就是西北啊东北一些就是高寒山区啊，高寒山区。那么甲状腺肿大超过受检者拇指末节或小于拇指末节但有结节者，也就是说甲状腺诊断它的肿大到底是一个什么样子，同时呢还要排除甲亢、甲状腺炎、甲状腺癌等其他甲状腺疾病。另外呢，我们说这个地区算不算碘缺乏病地区，或者算不算地方性甲状腺的流行地区，靠什么来诊断啊？靠什么来诊断？它是指的病区8到10岁儿童的甲状腺肿大率要大于5%，尿碘的水平低于每升100微克，可以判定地方性甲状腺肿的流行。那么刚才提到了尿碘问题，由于碘的排泄途径呢，主要是肾脏，其次是肠啊。那么经过肾脏排出可以高达80%到85%，那么所以呢，我们可以通过尿碘的排出量的高低来评价一个人的碘的营养状况。那么这一张图呢，就是一个很典型的一个地方，一个甲状腺肿的一张照片。好了，那么碘缺乏。同样碘过量也是有危害的，那么碘的过量通常发生于摄入含碘量高的食物，以及呢在治疗甲状腺肿等地区中使用过量的碘剂而造成。另外在我们国家还有很多高碘地区啊，像河北、山东部分县区居民，因为由于这个深层水它含碘特别高，结果打上烂水之后呢，没有经过这个处理，然后喝了以后呢，以及用它来做食物等等这些呢，造成这个高碘性的甲状腺肿。如果由于碘过量引起的甲状腺肿，跑到医生那说啊，你缺碘再补，那就麻烦了，对不对？所以这个呢，一定要考虑具体的情况。那么只要限制高碘食物，就可以防治。如果补充碘，反而呢会使病情恶化。在我们国家呢，我们现在实行的是强化碘盐。那么现在我们都讲，就是说没有这个通过碘强碘石化碘这个强化食盐呢。来防治这个地方性的这个碘缺乏的话，没有发现碘中毒的这种情况。接下来我们看膳食参考摄入量。人体对碘的需要量受到年龄、性别、体重、发育及营养状况等等所左右。2013年中国营养学会建议的 RNI 呢，是成人是120微克，孕妇呢增加110微克，乳母增加120微克，幼儿制定的呢是600微克。食物来源的话呢，我们主要来自食物，大概呢占总摄入量的80%到90%，其次呢是饮水和食盐。食物含丰富的那就是海洋类的食物啊，海洋类的食物，那么它是碘的良好来源。在陆地的食物当中，动物性食物要高于植物性食品的含量。好，这是我们讲的第三个元素。那么第四个元素，我们看一下锌。锌的话呢，在人体含锌呢是这个2到2.5克，主要在肌肉、骨骼、皮肤当中。按单位重量计的话，视网膜、脉络膜和这一个前列腺当中是非常高的。另外，红细胞膜上锌浓度也比较高。那么锌呢，主要是以金属酶和碳酸苷酶以及碱性磷酸酶等等的形式存在，也就是说它构成众多酶的成分。那么它在体内的分布，血液当中锌
其中的话呢，75%到85%存在于红细胞当中，3%到5%呢是在白细胞当中，其余呢在血清当中。那么关于心的生理功能，首先我们说是它的催化功能，也就是说通过酶来体现的。它呢有近100种金属酶的组成成分，或者呢如果不是组成的话呢，那么就是酶的激活剂。第二呢是它的结构功能，心在酶当中呢也有结构方面的作用，就是说有的呢它并不是一个仅仅是激活或者等等，它就是构成了这个酶。另外呢，这一个在它的结构功能呢，在一些细胞膜上呢它也可能存在，那么维持细胞膜的结构方面呢也发挥着非常重要的作用。第三个呢就是它的调节功能，其实我觉得它的调节功能和第一条的催化功能有很多的是相连的，因为它催那个酶的问题，所以才有调节功能啊。心作为一个调节基因表达的因子呢，在体内有广泛的这一个作用，包括比如像这个它促进机体的免疫功能，所以当心缺乏的时候，无论体液免疫还是细胞免疫都会下降。另外对激素的调节和影响的作用，包括对胰岛素的分泌、前列腺激素的这个分泌，还有呢它可以促进生长发育和组织的再生。那么这一条的话可能认为呢也与酶有关。那么我们在 DNA RNA 合成当中有两个酶是非常重要的，叫 DNA 聚合酶和 RNA 聚合酶。那么这两个酶现在认为是这个心与心非常有关系的，那么缺了心这两个酶是受到影响的。所以当缺心的时候，这两种酶不行的话，大家可以想一下 DNA RNA 的合成啊等等就会受阻。那么另外呢就是促进食欲，那么我们都知道淀粉在这一个我们口腔当中，如果你嚼的话呢会越嚼越甜，那么主要是有阿尔法淀粉酶的作用。那么阿尔法淀粉酶是含锌的酶，所以呢当锌缺乏的时候，你食欲呢就会下降。另外呢促进性器官和性机能的这个正常，那么同样呢跟它的正常的生长发育等等这些都是有关系的，保护皮肤的健康。我们皮肤细胞在不断的死亡，在不断的更新啊，所以锌在这一个细胞的分化当中也发挥作用。另外促进维生素 A 的代谢和生理的这一个作用。好，通过这些生理功能我们再来看它的缺乏的问题，就很容易理解了。锌缺乏的表现有食欲的下降、生长发育的受阻、免疫功能的下降、伤口愈合不良、性发育迟缓等等，那么都可以和前面的功能对起来的。锌当然也有过量问题，如果过量呢可以引起铜的继发性缺乏，就是铜在里面代谢，它两者往往有时候是拮抗的，那么损害免疫器官和免疫功能，同样也是免疫功能的下降啊，同样也是免疫功能的下降。所以这是关于锌的缺乏和过量。关于锌的膳食参考摄入量，中国营养学会在2013年颁布的这个 DIS 当中呢，对成年男子的锌推荐摄入量，也就是 RNI 呢，是每天12.5毫克，女性是每天7.5毫克，幼儿值是每天40毫克。好，食物的来源，那么锌的来源广泛，但食物当中的锌含量差别很大啊，尤其像一些贝壳类的海产品、红色的肉类、动物内脏都是锌的非常好的来源。所以我们国家居民锌的营养状况，随着我们动物性食品的摄入量的增加，锌的营养状况有所改善。植物性食物含锌较低，尤其在一些精细加工的粮食，那么就更低啊，都可以去除掉一部分。好，再看硒的问题。那么硒呢是人体必需微量元素的这一认识呢，是20世纪后半叶营养学上最重要的发现之一。那么成人体内硒总量在3到20毫克，广泛分布于人体各组织器官和体液当中，肾中硒的含量是最高的，肝脏次之，血液当中相对低，而脂肪组织当中呢是最低的。那么硒半胱氨酸和硒蛋氨酸是我们膳食硒的主要形式，也就是我们膳食当中主要是硒半胱氨酸和硒蛋氨酸的形式。但是我们日常现在的尤其是一些营养素补充剂等等，还有营养强化剂呢，主要是硒酸盐和亚硒酸盐，主要是硒酸钠和氧硒酸钠啊，是比较多的。
那么看一下它的生理功能。那么第一呢，它是构成含硒蛋白和含硒酶的成分。那么这里呢，就是有一个什么是含硒酶和含硒蛋白的区别。那么所谓的这个进入体内的硒呢，绝大部分它都会和蛋白结合在一起的，游离的很少。那么这种蛋白我们就称它为这个含硒蛋白，因为蛋白质和硒结合在一起了。但是另外一种特殊的，就是在 mRNA 转录过程当中的这个三联密码子的 UGA 编码硒半胱氨酸，就是这个胱氨酸直接就是含硒的，就是硒半胱氨酸直接把它编码参入到蛋白质的肽链当中，这一种是真正的硒蛋白啊，真正的硒蛋白。那么目前认为呢，只有硒蛋白才有生理学功能，且为机体硒营养状态所调节。根据基因的频度分析呢，体内可能会有50到100种的硒蛋白的存在。那么比较重要的就是大家都知道的谷胱甘肽这个过氧化物酶啊，谷胱甘肽过氧化物酶，它遍布各种组织体细胞体液当中以及细胞膜上。在与它呢都可以与这一个特异性的底物还原性谷胱甘肽做氢共体，将氢过氧化物和过氧化氢还原成无害的这一个醇类和水，所以在抗氧化啊这一个消除自由基方面发挥着非常重要的作用，从而呢起到保护细胞和细胞膜免遭氧化损伤的作用。那么第二种比较重要的这个含硒蛋白呢，就是叫硫氧环蛋白还原酶，它也在抗氧化和细胞调信号调节当中发挥着重要的作用。另外就是它的抗氧化作用，其实抗氧化作用还是刚才那个含硒蛋白的问题啊，这里我就不多讲了。另外呢，对甲状腺激素的调节也还是那一个含硒蛋白的问题啊。还有呢，就是维持正常的免疫功能。那么硒和免疫之间现在研究也非常热，以及硒和肿瘤之间啊，抗肿瘤作用。现在在这个 Web of Science 以及 Medline， 如果你去搜的话，硒抗肿瘤的作用的研究报道也都非常多。还有近些年来，有的人用补硒来抗艾滋病啊的这种研究也有很多的报道。还有维持正常的生育的功能等等。所以我们总之呢，硒呢也是一种非常重要的这个元素。那么它的缺乏，目前已经证实它是柯山病的重要原因。那么柯山病呢，最早呢发生在黑龙江的柯山地区，当时呢因为这个病不知道什么病，也就叫柯山病啊。那么经过大量的流行病学的分析和调查，现在已经确定呢，硒缺乏是柯山病形成的最基本的条件。另外呢，缺硒和大姑结病呢也有一定的关系，尤其在一些就是西北高山寒高寒的地区的话，有一些大姑结病地区的这些流行地区，那些土壤当中硒的含量也比较低。那么第三呢，就是关于过量的问题。硒摄入过多呢，可以引起中毒。我们国家湖北恩施地区和陕西的紫阳县是高硒地区，主要表现呢是头发变干变脆、易断裂及脱落，其他部位比如像眉毛、胡须及腋毛等等都有上述的现象，肢端麻木抽搐甚至偏瘫，严重者呢也可以引起死亡。但是现在的话呢，就是说随着这个慢慢的这种大家意识的提高等等，这种中毒的报道呢并不多。关于硒的膳食参考摄入量，2013年中国营养学会提出，在从14岁以上人群的 RNI 就是定为每天60微克，幼儿指呢是每天400微克。那么这个在2000版的时候呢，是 RNI 值是制定的是50微克，新的呢有所提高。那么在制定这一个 RNI 过程当中，以及 EAR 等等当中，应该说我们中国学者是做了非常大的贡献的。这当然与我们国家既有缺硒地区又有高硒地区，大家可以想一想，在研究这一个需要量的时候，两地的比较的研究啊等等都是非常重要的啊。好，最后我们再简单提一下钠的问题。和前面讲的，我们讲了前面我们是说容易缺乏的，那么钠呢
是人体不可缺少的常量元素，这是必须承认的，它是必需元素、必需营养素啊。体内钠主要在细胞外液，占总体钠的44%到50%，骨骼中含量高达40%到47%，细胞内液含量较低，只有9%到10%。钠的生理功能呢，我们说它是必须的，首先呢，它调节体内的水分和渗透压，所以你当吃的咸的时候，你就想喝水。那么在整个当中，另外呢就是维持酸碱平衡，我们说磷酸钾、磷酸钠、磷酸二氢钾、磷酸二氢钠，在形成这一个缓冲当中，在调节酸碱平衡当中发挥非常重要的作用。另外呢，大家学医的话，或者在其他的一些看的话，生理等等这些，那么都知道这个钠棒的问题啊。那么钠钾离子的主动运输，使钠离子呢主动从细胞内排出，以维持细胞内外液渗透压的平衡。所以这个钠棒的作用也是我们说是钠离子的一个功能。另外就是维持血压的正常。人群调查与干预研究都证实呢，膳食钠摄入是与血压有关的。血压随年龄增高，这种增高中可能有20%，有的人认为是归因于膳食当中的盐的摄入。另外呢，钠盐也可以增强神经肌肉兴奋性，和钙是一种协同的这种作用。所以当总不吃盐的话，人会没劲的。好，我们看一下关于钠的膳食参考摄入量。中国营养学会说给出的这一个钠呢，仍然是以 AI 的形式制定的，是每天2200毫克。为了预防高血压等相关慢性病的发生，2013年版的 DIS 制定了 PI 值。18岁到49岁成年人是每天2000毫克，50到64岁呢是每天1900毫克，65到79岁人群是每天1800毫克，80岁以上人群呢是每天1700毫克。那么这里什么意思呢？我们 AI 值是制定的2200，而这个 PI 值它有所降低，也就是说为了预防高血压的发生，尤其是一些高危人群，它的摄入量应该降为2000毫克啊，就是这里是 PI 值的这个应用。我们膳食当中很多食物当中其实都含有钠的，我们这里推荐的是钠的摄入量。那么它大概呢，现在也就是相当于我们如果抛开其他的成分，我们现在到处都在强调食盐摄入量小于6克啊。那么它的食物来源呢，它普遍存在于各种食物当中，一般动物性食物钠含量高于植物性食物，但人体钠来源主要是食盐以及我们的很多的加工食品制备食品过程当中的钠或者含钠的复合物包括我们的味精包括小苏打都有钠，对不对？那么酱油、盐渍、盐制肉以及烟熏食品、酱咸菜类以及呢发酵豆制品、纤维休闲食品等等都含有钠。所以大家去看加工食品那个配料的话，往往都里面有食盐的在高温环境为了补充钠的大量汗液中的丢失呢，需要补充这个含盐的饮料。那么关于钠盐摄入与高血压的关系高血压的病因尽管很多，包括遗传等等但是在所有的膳食因素当中，钠盐与高血压的关系是最为明确的。那么从我们国家来看，我们国家北方地区的口味比较重，比较咸，那么高血压的患病率呢也是从北到南依次降低的那么正好和这个口味呢也是相符的。所以卫生计生委从2013年开始到处在强调减盐行动。所以这个减盐的问题呢在现在整个社会上还是蛮关注蛮重视的。好，今天呢我们课就讲到这下课。